中央气象局表示，今天受到台风以及台风的外围环流影响，中部以北、东北部地区各地山区以及澎湖、金门、马祖有阵雨或雷雨，并有大雨或豪雨发生的几率，其他地区有短暂阵雨或雷雨。温度方面，北部26到31度，中部26到32度，南部25到33度，东部26到33度，外岛的澎湖27到31度，金门27到33度，马祖26到31度。